体论教法。放出是2场，电子的。没错啊，那是我最强的。怎么可能？来，我们请2位同学来帮忙写一下啊。跟同学，你们两边算出来一样吗？两边算出来的指数一样吗？一样。这题怎么这么刚好？没有怎么样，只是怎么会这么刚好？我随便乱出的，可以不一样吗？会不一样吗？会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哈。这个地方要放谁？这地方，请问一下，我们现在如果要做这个是什么指数？数量指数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呢，这里先放什么？我现在用黄色地方框起来的，它都会跟数量有关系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只是分子放低期，分母放基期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地方。啊，这边的数字是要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就是圈圈上下要一样，上下要一样，这个上下一样，上下一样。这个地方是放基期数量，把当期数量，这个地方是放基期数量，对吧？对吗？对哈。好。然后呢，前面这里是放什么？放权重。权重啊，那数量指数用价格当权重。那如果是拉式，用哪一期价格？用基期价格，所以就放1跟2，1、2、1、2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是闭式指数呢，就放当期价格，就放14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这样去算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要看的是价格指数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价格放在这里。价格啊，价格放这个位置。好，那我打圈的地方是要放哪一期？打圈的地方放哪一期价格？当期价格。框的地方放基期价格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是放当期当期价格，对不对？那下面这里呢放的是基期价格。这样知道哈？好，那权重呢？如果是价格指数，权重就用什么？用数量当权重啊，数量当权重。好，那对不起，这边写题，这边写题，好，用数量当权重，所以这边的数量要放什么？拉式的话放基期的数量，闭式的话放当期。这样应该都没问题了吧？哈，可以吗？后面还有一点那个跟福利的关系啦。啊，不要跟福利的，哎，对，个体经济学就是跟福利最有关系的。好，来，还要复习什么？哪边有问题？跟从上面怎么画到下面是吗？那值日生先帮我看一下。那个要我讲的有没有东西可以借我看一下？你们要我讲什么？到式子嘛哈。好，假设0是原来的情况，1是变化后的情况。请问我画的这个是价格上涨还是价格下跌？价格下跌啊。好，来帮我定义一下什么叫 CD。如果用价格下跌来定义，什么叫 CD？
其实我有给你们讲义，我连这一张的讲义都上传，有没有人注意到？没有，昨天传的，前天传的。你是礼拜五看，我好像是礼拜五传。我乱讲。来，帮我定义一下什么叫 CD。价格好，如果我现在已经很明显的是这个图形，请你定义的话，你就可以讲，当价格下跌的时候，为了使消费者维持原效用所需取走的所得。对，好，所以你就把它拉下来，拉过来，对不对 ？OK。这一段就叫 CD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这样对应下来，好，来，请同学判断一下，我这个图是正常财还是劣等财？正常财，你怎么判断的？因为我们把 A 跟 C 连起来，对不对？这个代表是纯粹的所得变动所带来的改变嘛，对吧？好，所以它是当价格当所得改变增加的时候，消费量 X 的消费量增加 ，Y 的消费量呢也增加，所以 X 跟 Y 都是正常财。那它可不可以往下？往右下，代表 X 是正常财 ，Y 是劣等财。OK， 那万一它往左上的话，就代表 X 是劣等财，那 Y 不可能也是劣等财。当 X 是劣等财，是 Y 不可能是劣等财，所以它只能往左上，它不会往左下。这样 OK 嘛？哈，那这条线叫什么？这条，我把 B 跟 C 连起来，这一条叫什么 ？ICC 对。那我如果把 A 跟 C 连起来叫什么 ？BCC。OK， 好，那我透过 A 跟 C 的连线，这样对下来。如果我对的是这里，啊 ，P0 跟 P1 谁比较大？P0比较，谁比较高？P0比较高，对不对？P1比较低。好，那我把 A 点对应下来也叫 A 点 ，C 点对应下来也叫 C 点。我把 A 跟 C 连起来叫什么？马歇尔需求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那叫马歇尔需求线嘛，哈。那我如果把 B 连下来，对到这里 ，A 跟 B 的连线。好不好？好，那我如果把 A 跟 B 连起来，这条就叫做 X 的需求线。对，好，那福利的变化呢？福利的变化，如果是消费者剩余，价格是 P0的时候，消费者剩余是这里；变到 P1的时候，消费者剩余多了这一块，对吧 ？OK， 好，所以从 P0变到 P1，消费者剩余多了这一块，对吧？好，那 CV 呢？CV 呢，它就是它其实观念跟 CS 很像。CS 的观念是普通需求，从 P0到 P1的积分，对不对？那如果 CV 呢，它的观念就是受补偿需求，但是它对应的是 U0， 对应到 U0的这一条。那另外你对应到 U1 也会有一条，也会有一条对应到 U1 的受补偿需求。OK， 好，那因为对应到 U1 的那个，总不会叫我数学推导重新推导吧？应该不至于啦哈。好，我们数学已经推导过哈，对应到 U0的这一段所夹的面积，也就是这一条受补偿需求从 P0 到 P1 的这一块面积叫什么？
，CV 对，这一块就是一条。那外面这一块呢，叫什么 ？EV 对，好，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哈，从这个例子来看 ，EV、CS 跟 CV 是不是有这种关系？对吧？所以这是正常财，而且是价格下跌的时候，可以得到这样的东西，对吧？哪边有问题？好的 ，EV 反过来。那 EV 是什么意思？问一下同学，什么叫 EV？ 这个一样是价格下跌，对不对？同样的状况啊，价格下跌的时候，实际上价格有没有下跌？没有。那要让消费者达到好像价格有下跌一样的效果，所需举手还是补偿？补偿，对。OK， 好，所以怎么做？价格没有变，然后要让它对到上面去。对 ，OK， 好，所以让它对到上面。我这样画对不太到。下来。哦，然后有些教科书呢，画图比较不精准，他们会翘回去，那个不能翘的。OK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样画上去。好，然后就到这里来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这一段就叫做，对吧？这段就叫一，好。OK， 好。这一条是挺对，马学林对。就是我刚刚画的外面的这一条，对应到U1的这一条的对应到U1。好，那它一样是价格如果有下跌的话是这一点，价格如果没下跌的话是这一点。那这两条画起来会差不多刚好平行，画起来会差不多刚好平行。好，那所以这一块我们用数学式。我们用了哪一个公式 ？Shiffer's lemma 还是 Roy's identity？ 查一下，上课都有讲过哦。好，然后这一块就是 OK。好，所以你就可以比大小。刚刚左边那个图啊。你可能不知道这条线从哪里来，好，所以我在这边右边的图再画一次给你看，它其实是这样来的。好，就是这一点对下来是这一点，那这一点对下来是回到原价格的时候，好，在原价格之下，你为了要让它达到新的效用，所需要改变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它最后呢会在这一点低零的时候，它的消费点是这样。好，那这一块就叫你需要补贴它怎么？OK 吗 ？OK 哈，可以，是不是这个地方有问题？好，那推导它有一个失值的推导，那个部分你再看一下。好，那至少要知道画图画下来 ，CV 是哪一块 ，CS 是哪一块，然后 EV 是哪一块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小考，我印象中我们好像是考价格上涨，对嘛哈？哎，好，所以这个是价格下跌的情况。我上课会讲价格下跌，那你们的小考考卷是价格上涨，所以你两个就都会了。
然后我只要求你们会正常财就好了。OK， 那以后如果你有兴趣在念研究所的话，就什么都要会，就是列人才也要会啦。好，那这个部分我们就等于说是让同学认识 CV、CS 跟 EV， 然后它在图形上代表的意义。好，那它为什么会是那个图形？好，它有一点点的数学推导，同学了解这些东西。好，那我们只针对正常财的情况就好。所以我考试只会考正常财，它不是价格上涨就是价格下跌，所以两个都讲过了 ，OK 吗？好，好，还有哪边要复习的？没问题，我就要往下讲。CS 是你们答案就会答。好，来，我问一下啊 ，CS 是什么？第一条就是需求线嘛。大一的时候我们没有分是哪一种需求，只讲一种。唯一讲的那一种就叫什么需求？马歇尔的需求，马歇尔的需求。那大一的时候我们有教过什么叫做消费者剩余？是消费者愿意支付超过实际支付的部分，所以是不是就是这一块？对不对？那这是不是就是积分的概念？面积是不是就是积分的概念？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只是多了一个价格变化的概念。价格变化就是价格呢，本来价格是这样的时候，假设是 P0 的时候，这是它的消费者剩余。价格降到 P1 的时候，它的消费者剩余会变成这一大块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也就是它的差异呢，就是这里。那这一段是不是就是这一条这个函数从 P1 记到 P0 的概念？对 ，OK。好，所以我们只是把大一用图形表达的，在这个地方变成用用积分的方式来表达，它其实就是这样，就是积到 P1 的这一块减掉积到 P0 的这一块，就相减了。本来是全部啦哈，本来是这是总剩余的概念嘛。对不对？那但是消费者剩余是要扣掉它实际支付的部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本来的积分呢，如果你从0开始积到这个位置，这一条线，那就会是全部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把它画到 P0 开始积到这里，那就会是上面这一块，对不对？那你画到 P1 开始积，就是上面这一块。那你要两段相减，所以就是从 P1 积到 P0，对不对？OK， 你们不是很多同学在修数理经济学？有吗？哈，还有讲这个吧？还没到。在讲数学，好，这也是数学，这个也是数学，好。哪边有问题吗？